叫了，还让不让人睡了？人人都疼，就你叫的凶，娇气。哎呀，哑巴，你赶快找个医生吧，他是不是快生了？不行就送去产房吧。你怎么说话呢你？你别管我怎么说话，你声音真的太吵了，别把我们家老婆吵出什么事儿来。赶紧去啊！怎么了？疼。护士跟我说了，他白天呢宫缩发动，才开了1指，疼是很正常的。你别着急，你写下来。非常疼。他是初产，有可能是正常疼的。难怪你这么疼，这是不规律的宫缩，宫体条件也不好，得打杜冷丁了。你们等我一下，我赶紧去找上级医生来。你得一直在这盯着啊！我看患者初产没经验，还以为是正常疼痛，其实他是高张性宫缩乏力，这家属又不是特别方便沟通。什么是高张性宫缩乏力？在分娩时，子宫的肌肉会产生有规则、有频率，并且强度逐渐增加的收缩。如果没有节律、不对称，频率跟强度不规则，那么子宫的肌肉呢，它就不会放松。宫腔内的压力和子宫的张力一直处在一个绷紧的状态，轻则会影响产程进程和宫口扩张，重则会胎儿窘迫，造成一系列的危险，甚至会发生子宫破裂。不过你放心，吴医生会一直在这盯着，我也会随时待命。要是1小时后他还在疼，我们再处理。妈，你醒了以后想吃点什么？这么多年没跟你们住在一块儿，我都不知道现在你喜欢吃什么了。还记得小时候，家里面炖鸡，鸡腿我一个，爸爸一个，我就问你，你怎么不吃？你说你不爱吃鸡腿。家里面的鸡脖子、鸡头、鱼头、鱼尾，都是你的专属。我还跟其他的小朋友说，我妈妈好奇怪啊。他就喜欢吃肉少、骨头多的地方。现在想想，我真是太蠢了。回去休息吧。这几天听你跟阿姨讲了很多话，讲了很多妈妈为你做的事，我才知道，原来有妈妈的感觉是这样的。没有妈妈的感觉，我不想知道。我也不希望你知道。那你就别催我回去。我们是医生，我们都知道，所谓植物人的苏醒，并不是靠不分昼夜的陪伴，那是医疗、时间、亲人的坚持共同做的结果。你可能还要花很多时间，才能等到妈妈的苏醒。在这之前，你能不能先照顾好自己？我不敢走，我怕我一走了，他也走了。还疼吗？疼得更厉害了吗？你告诉我呀！
别叫了，叫的我都快生了。老婆，别急啊，去看看。赶紧叫医生啊！他好像疼晕过去了，快按那个紧急呼唤铃。现在什么情况？腹照明显，子宫张力很高，没有放松，考虑心照子宫破裂，再不剖就麻烦了。得，前面还纠结要顺产呢，这老天不给机会。家自己的位子，别担心。4220克。判断对了，那么开心啊？不是因为判断对了开心，主要医学上的事情很难判断的那么精准。但是如果判断的跟实际的差不多，就好跟家属交代呀。也是，尤其是碰上难产的。恭喜你做妈妈了，生得好，4斤220克，哭得特别嘹亮，来亲一亲。我有自己的宝宝了，这大大的眼睛，真像他爸爸。这嗓门更像他爸爸。吴医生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我没有发现他情况更严重，也说不清病情，我很内疚，很害怕。那个时候，就算你没发现，我也该去病房了。这是生计，不用担心。是我拖累了他。你们是两口子，有什么拖累不拖累的？希望他以后能勇敢面对你的情况。医生，你误会了，不是他不能面对，是我不能面对。我以前是男高音，声带得病切除了，消沉了很长一段时间，不想见人。他是为了不让我难受，才跟过去所有的朋友断绝了关系。是我对不起他。喂，你等着我，我马上过来。多弟，我要去一趟黄主任家。黄主任这几天失联了，我想尽了各种办法，我都联系不到他。我现在怀疑，她是被她老公给软禁起来了。刚才她儿子给我打电话了，说给我开门，让我快去。那我也去。走。怎么样？你们在这等着我，我叫我妈出来。妈，我数学辅导书呢，你给我放哪儿了？什么书？数学辅导书。我想想啊。你过来看看。快走。你们是谁呀？哎，怎么回事？干嘛呢？快走！你先走，我垫后。垫什么后？到姐姐后面。你这孩子，大半夜的搞什么恶作剧啊？你妈身体不好，你折腾她干嘛呀？去，让她回来。跟你妈走，快点。哎呀，别胡闹了，大
大半夜的被一个孩子骗得团团转。我不觉得他在骗人。这孩子啊，就撒谎成性。崇瑞都帮润玲去过好几次学校了，他这次考试又倒数第一，他这是打气报复家长呢。不管怎么样，先让黄主任去医院做检查。别蹬鼻子上脸啊！我老婆事儿不需要你管。哎呀，跟我动手是吧？那别怪我不客气。耍诈！喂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给我妈拿身份证。呀，药起作用了。什么药？不知道，我怕我妈吃的药集合力吧，全放在啤酒里了。还得给你叫救护车。田主任，黄主任不认识我了。别慌，我先看看。都服用什么药了？这些都是从他家里拿的。可能主要还是安眠药的作用，还有不少抗抑郁、抗焦虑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谢谢。喂，你那儿怎么样了？什么？在急诊呀？哦，都有什么药啊？好，我知道了。田主任，都得说黄主任是服用了大量的精神类药物，所以才神志不清的。精神类药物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都得说他一会儿把药瓶拿过来，你看要不要请内科和精神科的医生过来会诊一下？我先看看吃了什么药再说吧。我想拜托你一件事儿。说。黄主任在休假这段时间特别蹊跷，我觉得她的丈夫特别可疑，有很大的问题。她的丈夫不让所有人靠近她，我能不能拜托你，通知一下全科，保护好黄主任，不要让她丈夫接近她。宋蕊，你说的这些都是猜测，没有根据。按医院的规定，没有正当的理由，我们不能阻止家属看病患的。而且黄主任马上就要临盆了，一旦需要麻醉和手术，家属要在场，要签字的。但是黄主任健健康康的去休假，回来就变成这样，肯定是有什么地方出了问题。我会通知全科室，没有我在，没有我的同意，不准任何人把黄主任带离医院。哎，来了，小心。这顿这一宿饿死了，赶紧吃吧，吃点包子和面。怎么了？不合你胃口啊？我担心我妈妈有事，我也担心我爸有事。你还担心你爸爸？你这个臭小孩，你是怎么想的给他吃那么多药的？我怕他醒了发现，我又斗不过。我还好，要是你爸没晕，我可能也打不过他。我先不吃了，我去学校上课了。我给你请假吧。我不要请假，有你们照顾我妈，我放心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爱学习了？从我爸把我妈关起来开始，我要不好好读书，以后怎么斗得过我爸？他还做了什么？你问他自己吧。我走了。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口渴吗？喝一点，慢点喝啊。我上了还没有？我
后没有工作，怎么就入院了？你不记得昨晚发生什么了吗？不记得，最近都是昏昏沉沉的。我问你，你记没记得你吃过什么药？剂量是多少？好像是有吃吧，但我不记得吃了什么。剂量，好几种吧。你不知道是什么药你就吃，黄主任，你是医生啊。我确实不记得。那你还记不记得，你休假这段时间都发生了什么？你想到什么了？全部都告诉我。聪蕊，陆羽这几年事业不好，在律所跟他一起进去的人都变合伙人了，就剩他一个，一直升不上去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就一直升职啊。每一次你们来我家，都说我能力有多强，升得有多快，创下了多少生计妇产科的记录。陆羽他听见，心里难受。所以呢？所以，心情不好就爱动手。我就知道你身上的伤没有那么简单。你身上的伤都是他打的，是吗？一方面，我以为这一切都是暂时的，只要他想通了，事业好了，他就会改。另一方面，我真的很希望自己的孩子可以在一个健康的环境里成长，所以尽量的忍耐。可是陆思琛知道他家暴啊。是啊，每一次发生的时候，我都是不出声忍着的，都在关了门的房间里面。我真的不知道孩子是怎么知道的。但是上一次，孩子进了派出所，我就知道我不能再忍了。我回到家就跟他说我要跟他离婚，然后他就说我有抑郁症，然后逼我吃很多很多的药，然后每天把我关在家里。表面是温文尔雅，背里下这么毒的手，我一定要拆穿他，我不会放过他。王主任，我一定会保护好这个孩子。聪蕊，你帮我把孩子送到他外公外婆的家里。我不知道我出来了以后，他爸会对他怎么样。我今天下午就去送，你放心。杜杜，你发烧了？我没事。就知道嘴硬，今天你必须休息。哎，看起来肉全是肌肉，你平时练那么壮干什么？没事儿，真没事儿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把握这次英雄救美的机会。哎，爱看多一点。
麻药劲儿过了，一动还是会疼。但是也挺奇怪的，只要看到宝宝，就什么疼都忘了。哎，很多妈妈都是这样的。你说你不是不生了吗？结果人家说当年疼成什么样，我已经忘了。谢谢你啊，麒麟豆。我高中时候的外号你还记得呢？我起的，我怎么能忘？原来是你起的，我找了3年没人告诉我是谁干的。你高中的时候啊，嘴又碎，话又多，个子又矮，人又聪明，像个小豆子一样，整天蹦蹦跳跳的。上课说小话最多的就是你，考试永远考第一的也是你，这麒麟豆多像你啊！好吧，好在后来我长个儿了。我老公昨天跟我说，他想要请以前的朋友们喝满月酒。聪瑞，他终于走出来了，我好高兴啊！我看见你们对彼此的爱护和守护，我特别感动。说不上爱护守护什么的，当你爱的人心里有坎过不去的时候，你要不计较地陪着他，并且相信总有一天他也会那样对你，这才是爱，不是吗？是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杜弟呢？我替杜弟白班，他病了，送他回去休息了。病了？吃药了吗？严不严重？别急，就是累感冒了，发烧，吃药了，休息几天就好了。这2天照顾妈妈已经够辛苦了，昨天又陪我一起去救黄主任，肯定累坏了。病了也好，起码能安心休息。哎，黄主任怎么样了？已经稍微清醒一点了。我让李飞守着她呢，不让她那老公接近她。真是不可思议，她这老公这么混蛋。说自己事业不行，自己努力啊，拿老婆出气。我会守护好黄主任的，我也要跟你一起守护好杜迪，希望他们都好好的。你俩和好了？还没有。虽然他心里头是怪我的吧，但是不管他怎么对我，怎么想我，我都会不计较的陪着他，就像那段时间我最伤心难过的时候，他陪着我一样。他其实已经不怪你了，不然昨天他就不会陪你去找黄主任了。杜迪病了，今天我跟你一起去照顾他妈妈吧。好啊，今天正好要给阿姨擦身子，我一大男人不方便。哎，你知道阿姨转到特护病房了吧？知道。我要出去一下，去找田主任。找他干嘛？谈判。哎，来都来了，不进来喝杯茶？田主任好，喝茶就不用了。找我有事儿？我给你5分钟时间，我还得开会呢。田主任是这样的啊，这次呢全国妇产科技能大赛我拿的是第1，对吧？杜弟是第2，对吧？只有1个住院组的名额，原则上你是应该给我的，对吧？但是我希望你能荣升2位住院组，否则的话我也辞职。这样的话你第1、第2可都没有了哦。我相信院里面不想看到这样的情况，你说对吧？你跟杜弟学点什么不好？学会威胁人了？哦不，我这可不是威胁哦，我呢是提出某种可能性和领导进行卑微的探讨。卑微？你哪儿卑微了？我一直都在谄媚的笑啊，可卑微呢。甭操心这事儿了，我会跟上级争取的。杜弟现在情绪很差，你作为她的闺蜜，应该帮着她振作起来，不要因为情绪过于低落，影响最后一个阶段的考核工作，懂吗？懂了。我是怎么做到把胃写书的这么谄媚的？这真的不好意思。本来师弟说想把姐姐介绍给你，结果又放了你鸽子了。主要他心里有别人了。没事儿，这个强扭的瓜也不甜，是吧？是吧？
我这收入低，现在连给女朋友买戒指的钱都凑不齐。这家里一旦要出点什么事儿，我就是怕扛不住。你呀，就是太老实。你多问问我们师哥辈儿的。师哥，我这刚毕业也没多久，不靠这点死工资，我哪有其他路子呀？你们妇产科油水可是有的是。我有一哥们儿开了一个高端月子中心，给他介绍成功一个，提成1万。1万？不是什么不正规的月子中心吧？要不说你老实呢，放心吧，绝对正规的，绝对的合理合法。这么多呢？这都是别人送我老板的礼物，老板娘心不好，就都送给我了。哎，你看这，我原来还以为医院里扔的那些东西已经是最夸张的了，好好的礼盒，有钱人是不是烧得慌？我走了。那你开车小心点啊。拜拜。姐，你这是干什么呢？君相，你来的正好，帮我搭把手，拿上去吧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好东西呗。哎，我说你这2天在干嘛呢？中午休息1个半小时，你也跑出去啊？别人找我帮个忙，办点事。哦。这，他昨天跟我求婚了，我答应了，高兴吗？你姐终于也要开始组建新家庭了。你这还是不同意我们俩好啊？不是，我是在想，给姐准备一份好嫁妆。你们好，秦英英。你好，我是你的管床医生，我叫李俊霄。以后有什么不清楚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那就辛苦你了，李医生。应该的。哎，老公，怎么了？宝宝刚才踢我了。啊？摸。老是这样，不能替你骂。你们月子中心定了吗？李医生，这你可问着了。我这天秤座老婆考察了10几家月子中心，不是嫌远，就是嫌服务不好。好不容易找了个什么都好的，她闺蜜又说之前投诉过那家。哎，这东挑西拣的，到最后全部订满了，我们就不得不回家坐月子了。那我生2胎遭那么大罪，我就想找个舒服的月子中心，怎么了？不行吗？宝贝儿，别急。你这样啊，这几天你住院，然后我再看一轮啊。有一家新开的挺好的，我之前一个患者就住在那儿，说是特别舒服。他们刚开张几个月，现在正在打折促销呢。啊，那真的？李医生，你有联系方式吗？啊，我发个资料给你。快，加一个你的微信。太好了，我们这月子中心找了好久了。发给你了。这么快就签约了，真爽快！照这个速度，很快就能存下钱了。护士长，找谁啊？哎，听说你给18床介绍了个月子中心？啊，对，他们说还没找月子中心，正好我朋友新开了一个，我就给推荐了一下。啊，你坐。没事。咱们盛济医院啊，有一门心思往院士大专家方向走的，有削尖脑袋追求专业领头羊的，也有碌碌无为混个名气和工资的，当然也有整天搞社会关系、介绍人插队住院当一托的。你觉得你将来是哪种啊？我还没想好。那行，那还有救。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当医生拿点灰色的小钱这种事，一旦进去就回不了头。表面上看呢，它能够缓解你们的经济问题，长远发展就会处处受人所制。比如你今天认识的这个给你钱的人，日后他就很有可能变成左右你的人。
我干了几十年的护士，见了很多啊。在盛季，我不敢说没有这种人，但我还是那句话，你想好以后是哪一种医生没有？你要是还想往大医生的路上奔，就少干点这个事儿。我是希望你下不为例，不然田主任要发现我眼皮底下还有这种事儿，我脸上也不好看，你说是不是？是，护士长说的是，以后不会了。那行，你忙你忙。哎，护士长，我想问您，您是怎么知道的？嗨，你看你光顾着给人介绍月子中心，怎么不先打听打听人家是不是我外甥女儿呢？我外甥女婿跟我说，让我谢谢你。我会好好照顾阿姨的，你不要来医院了，好好休息。幸亏你给他擦全身，发现了这么大褥疮，这要是大意了，后面能烂好大一块呢。她是孕妇，估计你们平时呢不敢给她翻身，但只要不翻身，肯定会长褥疮的。还有啊，她又用了很多的抗生素，她一旦溃烂，那后果可不堪设想。阿姨有你们2个女儿，真是好福气啊！你姐每天在这儿照顾，她一走你又来，你们姐俩真用心啊。我姐，对对对，我俩呀最近就是闹了点别扭，不能见面，但是照顾妈这件事上还是要一起努力的。袁天白，回家睡吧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发着烧呢。对自己太不负责任了。再说了，你传染给阿姨怎么办？我好多了，放心吧。那我答应你，等我病好了以后再来，行了吧？赶紧从人家家。不是我偷懒啊，是他发现阿姨身上有褥疮，我在旁边不方便看，他就把我赶出来了。我知道，你怎么可能会偷懒呢？这个椅子这么凉，你都睡了好几天了，快回去睡觉吧。再这么陪我熬下去，都熬出病来了。我会好好休息的。去。真的？真的会好好休息？那我们一起回去，我送你。不用，你先回去吧。我想等聪瑞出来，跟他说几句话。别吵架啊！人家帮我妈妈处理褥疮，我在等人家出来吵架，我还是人吗？好了，放心吧，快走吧。那你聊完赶紧回去。知道了。回去告诉我。好了，快走了。退烧了吗？谢谢你，跟我还客气什么？我看阿姨这个样子啊，其实你当初怪我也是应该的。早知道现在这么痛苦，当初就不应该给她希望。其实这段时间我也想通了。再生一个孩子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，你帮他保住了孩子，他应该是开心的吧？我现在就希望他能够平安的生下孩子，说不定等孩子生出来，他就愿意醒了。一定会的。
胎盘脑部，必须马上动手术。田主任，陆羽怎么说都不肯签手术同意书。田主任，那做不做呀？做，跟他也给我顶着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您说什么？叫田主任。田主任，王主任叫你。张主任，今天这台手术由吴从瑞主刀。不可能的，我不行。你是我的学生，你可以。我知道自己的状况。你不要拿你和孩子的性命开玩笑。包公禅，他可以。吴从瑞一直不敢往前冲，作为他的导师，我一定要给他一次机会。而且有田主任你就在他旁边，绝对不会给他出错的机会，不是吗？洪主任，你真是给我出了个大难题。我和孩子因为从瑞才捡回了一条命，我不怕。从瑞，交给你了。你可以的，加油！交给我。如果情况复杂，我再介绍。把你从黄主任身上学的东西，拼命使出来吧。手术时间23点10分。是个漂亮的小姑娘。杜迪，你来缝合，为什么？你技术好，我想让黄主任的刀疤一点都看不出来。好，我一定不负重托。别拍了，你不是来看我的吗？你对着他拍了半个小时了，请关注一下他的妈妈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可爱呀！以后我也要生女孩。哎，不对，男孩我也喜欢。其实也不是非得要生孩子，两个人在一起开心幸福就好了。幸福什么呀？最近这个李俊霄呀，见不着人了。以前上班的时候陪我上班，下班了呢就陪我约会。现在可倒好了，轮休日就说他在忙。我问他你到底在忙什么，他就说啊没事没事。我怎么觉得不太对劲呢？是在忙田主任交代的那个论文吧？这算理由吗？这住院总谁不忙？什么时候不忙？哎呀，情侣之间最忌讳的就是互相猜疑，你找个时间当面问问他就好了。怎么了？想说什么呀？
王主任，以前我觉得我的婚姻特别完美，你的婚姻也特别完美。咱们在妇产科工作，见过了太多太多的夫妻两个人，有的为了一丁点小事就吵得没完没了，为了一点小钱就争得你死我活。我那时候还觉得，像咱们俩这样高情商、高智商的女生，就是把婚姻经营得太好了。可是现在想想，真是讽刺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对婚姻产生了一种恐惧。我真不知道以后该怎么办。我的事，应该让很多人都很失望和惊讶吧。这些年，一直在很努力地维持一段假的完美婚姻，我也很累。我不能保证你下一个遇到的人会不会是一个完美的人，我也不能保证我自己，但是有2点是很重要的。第一，不要把上一个人的过错和阴影带入到下一个人的身上。第二，就是一定要及时止损，一旦发现这个人不合适，不能心软，不能忍耐，不能把自己的希望寄托在对方的改变上。我走了。想好记得告诉我。好的。不拥抱一下吗？我给你换成拿铁了，感冒了不可以喝重口味的咖啡。葱儿姐的奶茶也买好了。你说，要是你看见自己的好朋友的男朋友和另外一个女人在一起，你会告诉他吗？如果你不确定他信任你，那最好别说。聪瑞会信我，还是信李军霄？请进。妈，思琛，哎呀，思琛，你来了，来坐。我给忘了把这个小男子汉接回来了，让妈妈看看。哎呦，怎么又黑又瘦啊？妈，这不是瘦，那都是肌肉，好壮了，妈妈。是肌肉，现在是个小男子汉啦。到时候就可以好好保护你们了。这是妹妹吗？这么软啊！你小时候也这样啊？妹妹，我是哥哥，以后有我在，没人敢欺负你哦。他对我笑了。得了，以后又是个妹控啊。妈，我有一件事想求您。什么事啊？我想回学校。可是你爸给你办退学了。我要回到正常的学校，我要当最好的学生，再回去考重点。妈妈，我要特别努力，将来考最好的大学，我要做最优秀的，好保护好妈妈和妹妹。妈妈知道了，妈妈一出院就去求那个校长。妈妈也要保护你们2个，把你们的抚养权拿到手。我们加油，加油！又来了，你天天发还真不嫌麻烦啊！天天发这么多也没见你收回几份，别人不蒙蒙眼就算了，你也不给孕妇做。我推荐了，甚至都夹在病历本里让他们带走，可就是没有几个人愿意做嘛。哎，人家不愿意填，总不能我威胁人家。不管，今天你至少给我收回10份来。行，作为你的哥们儿，我尽力。你好，孕妇
妇啊，在怀孕的时候激素水平变化比较大，情绪变化很大。你看一下这个量表。我们不要嘛，不要。你好，你看一下这个围产期育量表有没有这个情况跟这个。哎呀，不做不做，我老婆不抑郁。你怎么知道不抑郁？哎，你好，你看一下这个围产期育。笑什么？哎，你好，您看一下这个围产期抑郁。哎，你好，围产期抑郁量表。不要。情况。你好，围产期抑郁量表啊，您这。我问你，病人的最大问题是什么？这么大命题，那不得写个论文好好分析一下？写什么论文啊？你搞科研搞疯了！我告诉你，病人最大的问题就是讳疾忌医，是病耻感。特别是在精神科和妇科，很多情绪病患者一般都不敢去医院，那是因为很多那种专科医院都被叫做精神病医院，而妇科，很多人都把妇科疾病和滥交联系在一起。你在一个那么多女人聚集的科室，公开的让他们填你这个精神病的量表，谁敢填？有病的人在别人面前不敢说，没病的打你一顿都算轻的。那我这个围产期抑郁的全面检测岂不是搞不下去？我觉得，其实你可以换一个方式。什么方式？你可以做一个测试的小程序，把二维码贴在医院里面比较隐秘的地方，比如说女洗手间。这样的话，孕妇就可以悄悄地拿手机扫二维码来做测试，你也可以得到比较精准的孕妇信息。今天由我来主持一下咱们跨科室的临床科研会议。首先由我们神经外科说起。神外今年第4季度的重点是申报围产期脑损伤的国家项目。鉴于咱们妇产科床位比较紧张，而且呢，咱们这个围产期脑损伤的孕产妇到底的归属，是归属到神经外科，还是神经内科，还是妇产科，一直呢界限模糊不清。所以我提议由我们神经外科拿出几间这个病房来，专门成立一个跨科室的联合病房，来救助围产期脑损伤的孕产妇。张主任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当然愿意了，这好事儿啊，刘主任，不，刘院长。以前呢，我向院里要病床呢，也是为了这个事儿。您这煞费苦心的把病房都拿走了，现在调回头来做这个跨学科的病房，真是没想到，没想到。用途是一样的，但是主导权可就不一样了。哦，是，怎么样？如果大家没有什么异议的话，我们就开始推进了。这是好事儿啊！谁会不同意啊？我们神内病床流转率那么低，这个安排让我们也松了口气啊。另外，为了这个项目，我还想找田主任借几个妇产科的年轻医生过来打打下手。好，那我回去安排一下。不，我有指定的人选。我们现在妇产科人手本来就缺，哪能让您指定啊？万一要指定是我们骨干怎么办啊？哎呀，我想要的有可能是你不要的人。你比如说，杜弟，那个住院医师，就不错。刘院长以前公正严苛，今天倒是举荐不避亲啊。这个杜弟是不是你儿子的女朋友啊？就前些日子他妈妈成植物人那个。这不是刘院长的作风啊！小儿女朋友的事我不清楚，我只不过是有几次跟妇产科联合手术当中，这个小医师给我的印象比较深刻罢了。另外，田主任那儿名额比较紧张，我只不过是想提携一下有潜力的后辈罢了。咱们像这么优秀的人才，如果留不住，那我真不知道生技需要的是什么样的人才。而且我觉得，这样优秀的医生，就是转科室，也未尝不可啊。我们可没说要转啊，那可是我们妇产科的医生。哦，
哎，我怎么听说田主任最近又被诉讼了？那这个名额有点难拿呀。哎，就这点小事儿，您至于拿出来说吗？再有，我们妇产科做跨科室合作，又不是只有跟省外。最近我们的年轻医生研究出来的这个围产期抑郁量表小程序，受到了广大的孕产妇的欢迎。不但我们本院很多孕产妇都做了量表，及时的发现自己产前产后抑郁的情况，还被医疗界的各种大 V 频频转发，搜集了很多孕产妇的资料。这对我们跟精神科做跨科室合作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不知道这位青年医师是哪位啊？刘念白啊。刘念白，那是不是我应该先骄傲一下？啊？哎，魏哥，那你帮我组的局，你怎么还没到啊？你不来我怎么进去啊？很尴尬。我现在紧急收了个重症患者，实在过不去。他是你亲爹，又不能把你吃了。你想说什么就直接说吧。哎，这不会又是你的阴谋吧？省省行吗？你请我过来吃饭，就打算这样一言不发，一直到吃完吗？不是我请你吃，是魏哥。如果你没什么事儿，那我先走了，我还有很多事要忙。你有事儿？那个，就是杜弟的妈妈今天又做了 CT， 我就想请您再多请一些专家来会诊一下，看看还有什么办法。还请什么专家啊？业内知名的都来看过了，那再请只能请院士了。院士可以。好吧，那我试试看。不过你也知道，这么多专家都来看过，都无能为力。那院士也不是神仙，也不可能一下子扭转乾坤。这个我知道，但还是想试一下，或者说不断试一下。杜弟，这孩子的性格怎么了？虽然你总是说我没有资格过问你的生活，但是作为你的父亲，有些话该说的我还是要说。杜弟太要强，太想赢，在工作上也许是完美的，他可以拼尽全力去达到自己的目标，事业上也会不断的上升和进步。但是在生活上，这种性格不适合婚姻。在事业上太要强的女性，往往是以牺牲家庭为代价的，你懂吗？所以你也是这么看我妈妈的，是吗？你爸是过来人，过来人也不代表什么都是对的。我不懂什么性格在工作和婚姻中的区别，我只知道我欣赏和尊重杜弟，未来我会跟他一起面对各种问题。未来，你跟他已经在规划未来。我不知道他怎么想，我是想一直跟他在一起。原来你是认真的。我是。不能继续妊娠，必须终止。田主任，
这位医生太激动了，能不能给我们点时间，让我们商量一下？行了，我再跟他说几句。我再跟他说几句。患者刚刚确诊恶性肿瘤，正需要冷静思考的时候，你这么激动，对他们来说于事无补。田主任还在里面呢，你就放心吧。田主任只会打安全牌，只会听家属的。她的情况不能继续怀孕，会没命的。也不尽然，妊娠合并宫颈癌也有治疗怀孕同时进行，最后生产成功的。你经历过吗？你知道什么呀？老婆，咱们先治疗好吗？医生说了，你现在情况特别容易恶化，但是一旦治好了就可以保好多年。咱们治好了之后再怀孕不行吗？万一治不好呢？癌症的事儿，谁说得清楚啊？万一治好后我不能怀孕了呢？那万一你的情况恶化了呢？就是因为有这样那样的万一，我才选择保孩子。可能对于有些人来说，肚子里的孩子还不是一个有形状、有思想的生命，可是他已经跟我朝夕相处6个多月了，我能感受到他的态度，他跟我是有交流的。现在让我跟他分开，我做不到。医生，我愿意用我的生命来换孩子一命。等所有的检查结果都出来以后，我们会开个会讨论一下，根据具体的情况会给你一个合理的建议，不用着急。田主任，小柯这些年很不容易，请你一定要救他。我们尽力。吴医生，黄主任介入了吗？已经介入了。我在线上。在林医生的强烈要求下，我们今天对一例妊娠合并宫颈癌的病例来开一个临时紧急会议，大家谈谈自己的想法。黄主任，您先说说吧。好。国际妇科肿瘤协会和欧洲妇科肿瘤协会认为，在孕20到30周宫颈癌1B2期及以上的孕妇中，唯一能够保留胎儿的方法，就是进行新辅助化疗继续妊娠。但孕35周胎肺成熟后，立即剖宫产终止妊娠，并行肿瘤规范化治疗。以患者现在的情况，恐怕根本等不到胎肺成熟。IGCS 和 ESGO 在2014年的共识中认为，分娩的时间尽量推迟到足月，也就是大于或等于37周。但是我国抗癌协会发布的专家共识中提出，可以完成2到3个 NACT 疗程后就促胎肺成熟。如果在妊娠期间出现恶化或必须放疗，促胎肺成熟后即可剖宫产免除婴儿，尽可能尽早的终止妊娠的时间，开始规范化治疗。CSCCP 2018年妊娠合并子宫颈癌管理的专家共识中，对于孕20至30周，如果病情加重无法进行 ANCT 时，终止妊娠的时间也没有给出一个具体的意见。在这里，孕24周先做 ANCT 是无可争议的，孕33周后促宫颈成熟后剖也无悬念。30至33周的处理是否做 ANCT， 还是直接促胎肺成熟后剖宫产，才是值得权衡利弊的。即使是拖到33周，风险也太大。这28周胎儿就有可能存活，为什么不28周就剖出来，尽早治疗患者？28周也不一定能存活，要是没存活，岂不是白忙活了？我们要做的，就是把各种情况、各种利和弊，全部告诉家属，最终决定还是由患者和患者的家属来决定。我就知道，医生为了免责，这是最好的办法。但是，我想请在座的各位好好想一想，作为医生，我们是不是该尽量保护患者的生命，或者应该尽量说服患者，按最理想的方案去前进，而不是一味的去交给患者和家属自己去选择。因为很多患者和家属，他们根本没有那个能力选择，甚至会为了一些特别固执的想法和信念，置生命于不顾。患者、家属和医生所知道的完全是不对等的。我们光顾着安全，却不敢大胆地告诉患者和家属最接近真实的东西。难道我们做医生的就应该这样蝇营狗苟的混医生吗？林卫，
我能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是你所说的有失偏颇。有时候医生也未必能判断出真正的最佳方案，因为疾病有突发和意外的可能性。医生如果不注意免责，不保护自己，以后就不能行医了，就不能救更多的人。还有，患者和家属的知识虽然与我们不对等，但是他们自己做的选择，至少不会找医院的麻烦，不会后悔。你怎么知道不会后悔？吓我一跳！我从来没见他这样，他怎么了？他这是感同身受。我可能确实不知道，但是我希望你不要把个人情绪带入到这个病里。我没有个人情绪，你根本不懂。吃完饭了吗？赶紧出门，来不及了。你怎么还没吃完饭呀？每次吃饭都吃40分钟，是吃饭呢还是吃药呢？行了，别吃了，不许哭，赶紧出门上车。每次做完你我都要迟到。走了。干什么都慢。我和你爸都这么机灵，怎么生了你这么个马郎中？早上起床起半天，刷牙刷半天，吃饭又吃半天，书包还得我帮你整理。你再这样子，以后别吃早饭了。妈妈，我饿，那你为什么不能早点起来呢？早饭为什么不能快点吃呢？不许哭！别哭了，再哭以后坐地铁上学，我不伺候你了。老婆，怎么又做噩梦了？老公，是我害了我们的女儿，我为什么要这样对她呀？我明明知道她吃饭很慢，我可以早一点叫她起床，我也可以把面包带着给她路上吃。她在临走之前还在被我骂，她哭得好伤心。老公，我对不起她，我为什么要这个样子啊？我为什么要这个样子啊？不是你的错。怎么了？医生，医生，我求求你了，你一定要帮我保住这个孩子。我已经失去一个女儿了，我不能再失去这个孩子了，医生。你先好好躺下。我求求你了，医生。吴医生，你可能不太知道，这不仅仅是一个孩子，这更是我老婆这辈子最大的心愿。之前我们备孕了很久，一直都没有怀上。直到我女儿记事的那一天，我跟她说：“你回来吧，妈妈对不起你。你可不可以回来啊？让我再好好的爱你一次。”没多久，医院就通知我，试管成功了。我知道我的女儿回来了。怀孕以后，我一直都很小心，可能是老天想多给我一点考验吧，让我得了宫颈癌。如果为了保这个孩子，我死了，我不后悔。这是我应该还我女儿的。医生，你就帮帮我吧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帮帮我好吗？你的情况我会去跟田主任说的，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要保住这个孩子，就不能情绪激动。答应我好吗？好，好，我听您的，医生。谢谢吴医生。怎么了？哪脏了还是怎么？你厉害呀，杜弟！田主任斗不过的人，轻轻松松被你搞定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刘振华在全院宫的会议室点名提出看好你，还说杜弟要是留不下，盛季还有救吗？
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那有什么不知道的？就是搞定了比自己小的学生，副院长的儿子，后来又因为裙带关系升官发财了呗。云霄，你天天的是吃柠檬还是怎么的？怎么就这么酸呢？我没有吃柠檬，我是陈述事实。君霄，你过来一下。你看他是不是欠笑？哎，你放心吧，总之这下申院总肯定没什么悬念了。田主任他才舍不得把你放给刘院长呢。所以努力了半天，最后还是要靠关系升职。哎呀，你怎么死心眼儿呀？能升就行，你管他怎么升的呀？啊？到底怎么回事？我真不知道。那你就去替我跟刘院长打个招呼。虽然我很感激，但说好了公平竞争，我就要拿出来真本事。我不需要任何人对我的额外关照。我去查房了。我可不觉得是那倔老头子额外照顾你。哎，你早饭还没吃呢。你不要再针对徒弟了，他已经很辛苦了。我没针对他，我就是看见他道貌岸然的样子，忍不住怼他两句。你这样会让人认为你还在记恨他甩你的事儿。谁说的？我早就不在乎这件事儿。那你以后别怼他了。好吧，既然你不开心，我就忍忍了，以后都听你的。这还差不多。对了，明天我调休，你正好也轮休吧。我们俩要不要去吃饭看电影？我可能没时间。你怎么总是没时间啊？你看，除了手头上每天要完成的工作，还有田主任的论文，还有……哦，我知道了。你好好搞田主任的论文吧。谢谢你啊，我一定尽快。你看，田主任找我了。那你快去吧。整天在忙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不考虑，不要再打电话联系我了。工作就是工作，你一定要说别的。我不考虑别的。我准备向村人求婚了。我就知道在这睡觉没人能发现得了。看来我这是要双喜临门了呀。艳阳，李医生太忙了，我跟主任说了，由我们的海归高材生刘医生来负责你们。哦，那好，叫我小白就行。你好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去忙了。谢谢李医生。刘医生，哎呀，我这外甥女儿是独生女，家里又娇贵，还拜托您耐心一点啊。放心放心，我一定照顾好。哎，刘医生，你喜欢吃辣吗？喜欢呀。我也爱吃。